大家好，这期视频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唱片阵，它对于变形的唱片纠正的使用方法和纠正以后纠正的效果然后呢，我们找一张唱片变形的比较厉害，实际上这张唱片声音还是不错的，就是由于有一些变形，所以我们现在把机器转起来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我们现在等它转速上来，这个距离应该就能看得比较清楚了。让我们拉近一点，给大家看一看，这个变形的就很厉害了。好，我们来说一下这个片阵。它这个片阵是可以拧紧的，逆时针是松，顺时针是紧。中间的圆心一定要夹到唱盘的那个中轴上才能拧，否则它这个会变形，导致插到中轴没有那么顺畅。我们现在把它放到唱机上去，然后把转速停下来，把转盘停下来，然后左手的两根手指压住唱片，然后右手拧紧，不要拧太紧，有一点力就可以了。打开，然后我们把镜头拉近，看一下纠正以后的效果是什么样的。现在几乎已经看不到有波动了，总体来说效果还是非常好的。感谢大家，这次视频就拍到这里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